在20号凌晨12点结束为期10天的隔离生活后，零点一到马上直奔大 S 的家，小两口20几年后的久别重逢完全沉浸在两人世界。这也让时常更新贴文的具俊晔已经消失在 IG 好几天，不过25号凌晨他终于发文了。而出关后的第一则贴文当然是要跟爱妻有关的，他 po 出两张照片，内容是跟20几年前和大 S 一起在韩国吃过的酱蟹店有关。第一张是他年轻的照片，上面写着这种程度的话应该要出来解答吧。第二张照片则是酱蟹店的店名，具俊晔在内文写下所以我来解答了，但是这家店还有在营业吗？之前去的时候好像不见了，如果搬家了可以告诉我地址，试图寻求网友协助，感觉之后也想要带着老婆重新回到充满恋爱回忆之地。事实上之前小 S 和黄子佼也说过，当年两人在交往时也有一起到韩国参与大 S 和具俊晔的浪漫故事，对于那间螃蟹餐厅的滋味真的也是很难忘。好像他有带我去吃，带我们去吃生螃蟹，你可以去问他看他记不记得，拿我照片给他看。Remember? 我记得有吃过生螃蟹，在韩国的，就是那一次，我就觉得哇，那个螃蟹好好吃，就有这个画面，但是其他的我就很糊了。黄子佼和小 S 的访问画面也在韩网上掀起热议，韩网友们纷纷笑说，连前女友的妹妹的前男友过了20年都忘不了的美食店，具俊晔应该要出来解答到底是哪一家吧。看来具是真的很贴心，不仅要和老婆大 S 过着甜蜜的新婚生活，还要替广大网友们解答，实在是太可爱了。